一直以来，网监一直有个争议，内容是关于雷克萨斯 ES 定位的问题。这款车到底是 B 级车还是 C 级车？有人说这是 B 级车，有人说这是 C 级车，竟然还虚心凌人。众所周知，雷克萨斯是丰田旗下豪华品牌，起初因北美市场而诞生，先在美国上市，后在其他国家和地区陆续上市。雷克萨斯从诞生到壮大，都离不开北美市场的巨大贡献。在美国的售价足以说明 ES 的定位。雷克萨斯 ES350 在美国的售价为40,925美元，约合人民币26.9万。发动机为3.5升右缸，宝马 330i 在美国的售价为42,245美元，发动机为2.0升四缸，奥迪 A4四驱的价格为40,145美元，发动机为2.0升四缸，奔驰 C300 的价格为42,395美元，排量为2.0升四缸。单纯对比这四款车的价格，这四款车是一个级别。按照在美国的售价，雷克萨斯 GS 和宝马5、奔驰 E、奥迪 A6 是一个级别的车，价格都在50,000多美元。GS 的定位高于 ES， 而且价格相差10,000多美元。然而在国内，不少人以为雷克萨斯 ES 和 BBA 156是一个级别，其实这是一种错觉。这个错觉主要来自定价和加价。说完美国的定价，再来看看日本本土。雷克萨斯 ES 在日本本土的售价为599万日元到713万日元不等，排量 2.5， 奔驰 C 的售价为489万到641万日元不等，排量 1.5， 宝马3系的售价为489万到599万日元不等，排量 2.0， 奥迪 A4 售价为455万到627万日元不等，排量 2.0。 从日本本土的价格也能看出来，这几款车也是一个级别。不管在美国市场还是在本土市场，雷克萨斯 ES 的定位就是 B 级车。和普通 B 级车不同的是，它是丰田旗下豪华品牌，有人把 ES 叫 B 加车型也能勉强说得过去吧。 C 是 B 级水平，但是在国内的售价直逼 BBA 156加上加价提车，给人的错觉和156一个级别。其实这是一种错位营销。